日前有大量的千元假钞在市面上流窜，不过现在连100元还有500元的钞票竟然也都有假的。网友热心分享，他家里是做生意的，收到了500元的钞票，乍看之下不疑有他，但是仔细看看还是看得出破绽。接下来要教大家简单的三步骤，避免过年前收到假钞扫兴。 农历年快到了，许多人已备好新钞拿来包红包，但最好检查一下有没有掺入假钞。日前才有大量千元假钞在市面上流窜，现在连500元也沦陷。有网友分享他家里做生意，一时不查收到了500元假钞，看看他 PO 出的对比照到底谁是真，谁是假。好像没什么差异耶，看不出来到底差在哪里。所以认为这个比较清晰，假的真的。看出来了吗？答案是上方假钞，下方真钞，而这名 PO 文网友还教大家从三个地方能快速抓出500元假钞，先看左下外框假钞只有粗糙拓印，而上方竹印则直接浮出。右侧500字体是荧光上色，但真钞竹印要透光才可见，而且500字体会反光。辨识专家则是教大家直接用这招判别，会先用手去摸它的凹凸版，其实 纸其实都已经可以看得出来了，因为纸张一定不太一样，因为这种纸是国家管制的纸，所以一般他们在做假钞其实很难取得这种纸质。专家指出，其实辨识假钞未必需要特殊工具，用肉眼跟手就能鉴别。提醒大家拿到纸钞时，不妨稍微观察一下，避免以假乱真。记者陈婷盖尔蒂台北报道。